云东家停，孔飞良记。云东家纲纪肃然，云东家纲纪肃常算之数也。虽云东家纲纪肃然，上下极目，百有一失，非明者之虑邪？取古则今，今则古也。自非郎君尽忠言于太傅，谁复有进言者也？玄君广农，步行的会，数年之中，东西并举，时未不晚。愿深采茶，客尽以此遗足。宜事件多如是类。在郡15年，邦欲安牧，屡起求骸，乃征议成都，移民练牧，伏骨弃替，过牦牛邑，一军抢复来迎，即追寻至蜀郡界。其都乡率随夷朝贡者100余人。一至，拜荡寇将军，慷慨壮烈，世人咸多贵之。然放荡少礼，人亦以此讥焉。是岁延熙17年也。魏狄道长李简秘书请将，魏将军将为律仪等应检之资已出。陇西，既到狄道，简西律城中立明出迎军。军前与魏将徐直交，封夷陵镇允深，然其所杀伤亦过倍。既亡，封长子因西乡侯，次子护雄袭爵。南土越崔归民遗闻已死，无不悲泣。魏夷立庙，40水旱折4之，评曰黄泉洪雅思量。李辉公亮至夜，吕凯守节不回。马钟扰而能议，王平忠勇而严整。张仪是断民果，咸以所长，显民发机，欲其时也。三国志卷44属书14。蒋琬废一江为传。蒋琬字公衍，零陵乡乡人也。若冠与外地全临刘闽剧之名。晚以周书左随先主入蜀，除广都长。先主常因游观焉至广都，见琬重事不理，时又沉醉。先主大怒，将加罪戮。军师将军朱葛亮请曰：蒋琬社稷之器，非百里之才也。其未正以安民，魏本不以修饰为先，愿主公众加察之。先主雅尽量，乃不加罪，仓卒但免官而已。晚见推之后，夜梦有牛头在门前，流血滂沱，必甚恶之。忽问战梦召直，直曰：夫见血者，是分明也。牛角及鼻，公自之象，君未必当至公。大吉之争也。亲之，魏时方令。先主为汉中王，琬人为尚书郎。建兴元年，丞相亮开府，替琬为东曹院，举茂才，琬故让。刘墉因画旁言廖纯，亮教答曰：斯为被亲舍的，以舔百姓。众人既不隐于心，时又时远近不解其意，是以君以显其公举，以明此选之轻重也。迁魏参军5年，亮驻汉中。琬与长史张一统留府事。8年，代议卫长史，加辅军将军。亮数外出，琬常卒10卒兵以相攻击。亮美言公衍托至中雅，当与吴共赞王业者也。密表后主曰：臣若不信，后事以复。琬亮卒，以琬为尚书令，俄而加行都护驾节领益州刺史，迁大将军，录尚书事，封安阳亭侯。时兴丧元帅，元敬为耸，琬出类拔萃，处群僚之右，既无欺容，又无喜色，神手举止，有如平日。由是众望见服。延熙元年，赵琬曰：寇南魏米，曹睿交凶，辽东3郡劳其暴虐，遂相纠结，与之离隔。睿大兴，众议，还相攻伐。囊秦之王，胜广守南。今有此变，斯乃天时。军旗至言，总率诸军屯任汉中，虚无举动。
东西犄角，以承其叛，又命宛开府，明年就加为大司马。东曹运阳系所幸简略。宛语言论，时不应答。或欲构戏于宛，曰：公与戏语而不见应，戏之慢上，不亦甚乎？宛曰：人心不同，各如其面，面从后眼，古人之所戒也。戏欲赞，无是耶？则非其本心；欲反无言，则显无之非。是以默然。是戏之快也。右都农杨敏曾回宛，曰：做事愧愧，诚非及前。人或以百碗，主者请推至敏。宛曰：吾实不如前人。吾可推也。主者众具听不推，则岂问其愧愧之状？宛曰：苟其不如，则是不当理；是不当理，则愧愧矣。复何问邪？后民作事戏欲，众人犹惧其必死。宛心无事莫，得免重罪。其好恶存道，皆此类也。宛以为袭诸葛亮数窥秦川，道险运艰，进不能克，不若城，水东下，乃多坐舟船。欲游汉免袭卫星上庸，会救急联动，未时得行。而众论贤位如不克节，还路甚难，非常策也。于是遣尚书令费祎中监军姜维等谕旨。宛承命尚书曰：山会米，南臣执事长，自陈奉祠汉中，已经6年。臣既暗弱，家因急，趁归方无成，夙业忧惨。今未跨代九州，耕地资慢，平除魏益。若东西并立，首为犄角，虽未能速得如志，且当分列蚕食，先摧其之党。然无其二三，廉不克果，俯仰为奸，实望请食，则与费祎等议，以凉州胡塞之要，进退有资，贼之所袭。且羌胡乃心思汉如可，又袭偏军人羌，郭淮破走，算其长短，以为是守，以姜维为凉州刺史。若为征行，咸池河右，臣当率军，未为政绩，今服水陆四通，为急事应。若东北有余，复之不难。由是宛遂还祝福，即转增据，至9年卒。谥曰公，子宾嗣。魏虽武将军、汉城护军，魏大将军中会至汉城。大将军与兵书曰：巴蜀贤至文武之士多矣。至于足下诸葛思远，剔诸草木，无气类也。桑梓之境，古今所敦。西道欲奉詹尊，罢军公侯墓，当洒扫粉营，奉辞致敬，愿告其所在。兵答书曰：知为臭味一卷之龙，亚托通流，畏惧来魏也。王考袭遭，即趁王于福县，捕云其疾，遂安错之。知军西迈，埋欲屈驾，修尽坟墓，是与游父，颜子之人也。闻命感创，以增情思。会得兵书报，加叹异议。即日服如其书云。后主祭将邓艾，兵亦会于服，待以交友之礼。随会至成都，为乱兵所杀，兵地险，为太子仆，会亦爱其才学，与兵同时死。刘敏，左护军杨威将军，与镇北大将军王平拒镇汉津，为遣大将军曹爽袭蜀时，时役者或谓但可守城，不出拒敌，必自隐退，民以为男女不也。龙骨其母，若听敌人，则大势去矣。遂率所领与平拒兴事，多张其志，弥亘100余里。会大将军费祎从成都至，魏军急退，民以功封云亭侯。费祎字文伟，江夏冥府人也。少孤，祎族富伯人。伯人孤，
益州牧刘璋之母也。张遣使迎人，人将依游学入蜀。会先主定蜀，一岁留一土。与汝南许孰龙，南郡董允其名。时许晋丧子，允与韦玉共会其葬所。允白父何请车，何遣开后路车给之。允有难载之色，一便从前先上。及于丧所，诸葛亮及诸贵人西及，车乘甚鲜。允由神色未泰，而为晏然自若。时车人还何问之，知其如此，乃谓允曰：吾常以汝于文伟优劣位，别也。而今而后，无益了矣。先主立太子，依于允未舍人，迁庶子。后主建魏，魏黄门侍郎，丞相亮南征还，群僚于数十里逢迎。年未多在一右，而亮特命一同宰。由是众人莫不一观。亮已出从南归，以一未招，信校尉使吴。孙权信寄华稽，潮州吴方，诸葛恪、杨备等才博。果变论南风志，依辞顺义笃，据理以达，终不能屈。权甚弃之，谓一曰：君天下孰得？必当古公属朝，恐不能数来也。还迁魏侍中，亮驻北驻汉中，请一尉参军，以奉使称职，平凡至吴。建兴8年，转魏中护军，后又为司马，执军师魏延，与长史杨仪相憎恶，每至并作争论。延或举刀拟，一气涕横，即一常入其座间，见欲分别。忠亮之事，各进言宜之用者，一匡救之力也。亮卒，一为后军师，亲之。待蒋琬为尚书令，琬自汉中还服，一迁大将军，录尚书事。延熙7年，魏军赐于新市，驾一节，律众往遇之，光怒大，夫来敏至一许别，求共为棋。于是与袭交持，人马换甲，言驾以弃。一与闵留意对戏，色无厌倦。闵曰：相辽官事君耳，君信可人，必能办贼者也。一至，敌遂退，封丞相侯。琬故，让州职。一复领益州刺史，一当国公名。略于琬比11年，出驻汉中，自琬及一，虽自身在外，敬赏行威，皆遥先资断然，后乃行。其推任如此。后14年夏，还成都。成都望弃者云都，亦无宰相位，故东复比屯汉寿。延熙15年，命一开府。16年岁首大会，魏将人郭循在座，一欢迎臣。魏群首任所害，谥曰晋侯。曾嗣，魏黄门侍郎，成帝公，上公主，一长女配。太子玄魏，姜维，字伯约，天水寄人也。少孤，与母居，好政事学，是郡上妓院，周辟未从事，一父永进公曹。自魏黄门侍郎，成帝公，上公主，一长女配。太子玄魏，姜维，字伯约，天水寄人也。少孤，与母居，好政事学，是郡上妓院，周辟未从事，一父迥袭魏郡公曹。执羌戎叛乱，升魏郡将，没于战场，自为关中郎，自本郡军事。建兴6年，丞相诸葛亮军向岐山，时天水太守释出案行，为及公曹梁绪，主不迎赏，主计粮钱等从行。太守闻蜀军垂至而诸县回应，
韦等皆有一心。于是夜往堡上归，韦等觉太守去，追驰至城门，城门已闭，无纳。韦等相虑还计，计亦不入围。韦等乃惧，密诸葛亮，会马速败于街亭。亮拔江西县千余家及韦等还，故韦遂与母相失。亮辟为魏仓曹院，加奉义将军，封当阳亭侯。时年27，亮与刘府长史张毅参军蒋琬书曰：江伯约中，勤时事，思虑精密，好其所有，永南既长诸人不如也。其人，凉州上士也。又曰：须先教中虎步兵5、6千人。江伯约甚，敏于军事，既有胆义，深解兵役。此人心存汉室而才兼于人，必教军事，当遣一公，进见主上，后迁中监军、征西将军。12年，亮卒，为还成都，魏右监军、辅汉将军，统诸军，晋封平乡侯。延熙元年，随大将军蒋琬驻汉中，琬即迁大司马，以为魏司马，数率偏军西入。6年，迁镇西大将军，领凉州刺史。10年，迁卫将军，与大将军费一共录尚书事。是岁，汉山、平康已反，为律众讨定之。又出陇西、南安、京城界，与魏大将军郭淮、夏侯霸等战于陶溪。胡王志、吴岱等举部落将，为将。还安处之。12年，驾为节复出西平，胡克而还，为自以练习，方风俗，兼复其才武。欲诱诸羌，胡以为羽翼，魏自陇以西可。乱而有也，每欲兴军大举，费依常才智不从，余其兵不过万人。16年春，一卒，夏，为律万人出使营。今董亭，为南安，为雍州刺史陈太解为至洛门，为梁进退还。明年，加都中，外军事，复出陇西，守敌道长李简举城将，进为襄武，与魏将徐直交锋，斩首破敌，军败退，围城甚多所将下，拔河歼敌，到临洮3县民还。后18年，复与车骑将军夏侯霸等俱出敌，到大破魏雍州刺史王经于陶溪，今众死者数万人。今退保敌，到城，为之。魏征西将军陈太进兵解为却驻中提。19年春，就迁为魏大将军，更整勒戎马，与镇西大将军胡济其会上归。既失事不至，故为魏大将邓艾所破于断谷，心散流离，死者甚众，众数由是怨毒。而陇以西亦骚动不宁，为谢过隐父，求自贬萧，魏后将军，行大将军事。20年，魏征东大将军诸葛诞反于淮南，分关中兵东下，乘虚向秦川，复律数万人出谷，进至神岭，时常乘击鼓，甚多而守兵乃少。闻为方道众皆惶惧，魏大将军司马望惧之，邓艾亦自陇右，皆军于长城，为前驻芒水，皆以山为营。望、艾傍魏兼为树下挑战，望、艾不应。景耀元年，为文旦破，败，买还成都，复拜大将军。初，先主刘魏严镇汉中，皆识兵诸为以御外敌，敌若来攻，时不得忍，及兴事之意，王平、汉惧曹爽，皆乘此志，为建议，以为错守诸围。虽河州益众门之意，然是可御敌。故获大利，不若使闻敌至，诸围皆练兵拒谷，退就汉、乐2城。
使敌不得入平。陈众官镇守以汉之。有事之日，令由军并进矣。四其虚，敌攻关不克，也无散之。千里献粮，自然疲乏，隐退之日。然后诸城并出，与由军并力搏之，此舔敌之术也。于是，令都汉中胡骑却驻汉寿，监军王韩守乐城，护军蒋兵守汉城。又于西安、建威、武卫、石门、武城、建昌、临远皆立为守。5年，为律众出汉，和魏邓艾所破，还驻榻中，为本纪，屡托国，累年攻战，攻击不利，而宦官黄皓等弄权于内。又大将军言语与皓协比，而皓因欲废为数语，为亦疑之，故自为惧，不复还成都。6年，为表后主文忠会至兵关中，欲归进取，一并遣张毅、廖化议都督军分护阳安关口、阴平桥头，以防卫。然皓征信鬼巫，魏故中不自治，其后主请其事，而群臣不知。及钟会将相落谷，邓艾将人榻中，然后乃遣右车骑廖化议，榻中谓为元。左车骑张毅、辅国大将军董厥等诣阳安关口以为。诸为外助，比至阴平，闻魏将诸葛续向建威，故驻待之。月余，为魏邓艾所催，还驻阴平。钟会攻为汉、乐2城，遣别将进攻关口，蒋舒开城出将，复迁格斗而死。会攻乐城，不能克。闻关口以下，长驱而前，亦决府至汉寿，为化议舍阴平而退。是与议决和，皆退保剑阁以聚会。会与为书曰：公侯以闻。武之德，怀麦氏之略。公祭八汉，声唱华夏，远近莫不归名。每为筹席，常同大话，无扎正巧，能御丝好，唯不达书。列营守险，会不能克，粮运陷远，将诣海归。而邓艾自阴平游，仅古道傍路，遂破诸葛瞻于绵竹。后主请将于艾，艾前据成都，唯等初闻瞻破。或闻后主欲固守成都，或闻欲东入吴，或闻欲南人见宁。于是引军由广汉、西道以审虚实，寻被后主敕令，乃头戈放甲，亦会于伏军前。将士咸怒，拔刀着石。会后代为等，皆全还其印号节盖。会与为出则同于，坐则同席。魏长史杜预曰：以伯约比中土名士，公丘太初不能胜也。会既构邓艾，艾砍车征，因将为等议成都，自称益州，目以叛，欲授为兵5万人。时为前驱，魏将士奋发，杀会即为妻子皆伏诛。系政者论为曰：将伯约据上将之众，处群臣之右，宅舍必保，资财无余，侧室无妾应之谢。后庭无生乐之余，衣服取功，于马取备，饮食节制，不奢不约，官给费用，随手宵禁，察其所以然者，非以积贪力着，亦情自歌也。只为如是未足，不再多求。凡人之谈，常欲成毁败，夫高义下，典以将为头错，无所生死宗灭，以是贬消，不复料剔，亦乎春秋褒贬之，必矣。如将为之乐学不倦，倾诉节约，自一时之仪表也。为习所具治属，梁序官至大鸿胪，迎赏执金吾，梁前大长秋，皆先属王梅。评曰：蒋琬方整有威重，费衣宽济而博爱，咸成诸葛之城。归故循而不革，是以边境无虞，
邦家合一，然犹犹未尽至小之，夷居尽之礼也。将为粗有文武，智力功名，而玩众独履。民段不周，终至允弼。老子有云：治大国者犹烹小鲜，况于区区罪耳，而可履扰乎哉？三国志卷45属书15。邓章宗杨传，邓芝，字伯苗，益阳新野人，汉司徒禹之后也。汉末人属，莫见之代。执益州从事张玉善乡，知往从之，欲谓之曰君。年过70，位至大将军，封侯。知闻巴西太守庞熙好事，往一焉。先主定益州，知为皮底阁都。先主出治皮，予与大齐之，擢为皮令，迁广汉太守，所在青岩有志基，人谓尚书。先主薨于永安。先是，吴王孙权请和，先主累遣宋韦废，一等与相报答。丞相诸葛亮深虑权闻先主卒允，恐有异计，谓之所如。之见亮曰：今主上有否？初在位，以遣大使重申吴。好。亮答之曰：吾思之久矣，未得其人耳。今日使得之。之问其人为谁？亮曰：即使君也。乃遣之修好于权。权果狐疑，不时见之。之乃自表请见权曰：臣今来意欲。谓吾，非但未属也。权乃见之，与之曰：孤诚愿与蜀和亲，然恐蜀主幼弱，国小势逼，未所成，不自保全，以此犹豫耳。之对曰：吴、蜀二国4州之地，大王命世之因，诸葛亮亦一时之节也。蜀有众险之故，吴有3江之阻，合此2长，共谓唇齿，进可并兼天下，退可鼎足而立，此理之自然也。大王今若委职于魏，未必上望大王之入朝，下求太子之内事。若不从命，则为此法判，蜀必顺流见可而进。如此，江南之地非复大，王之有也。权默然良久曰：君言是也。遂自爵位，与蜀联合，遣张温报聘于蜀。蜀复令之众往。权谓之曰：若天下太平，二主分治，不亦乐乎？之对曰：夫天无2日，土无2王，如并位之后，大王为身是天命者也。君各冒其德，臣各尽其忠，将提包谷，则战争方始耳。权大笑曰：君之诚缓，乃当尔谢。权语，亮书曰：丁有善章，因化不尽，和2国，唯有邓芝。即亮北驻汉中，以知魏中监军、扬武将军。亮卒，迁前军师、前将军，领兖州刺史，封扬武亭侯。亲之，魏都江州。权术与之，相闻，愧疑幽默。延熙6年，就迁魏车骑将军。后驾节11年，涪陵国人杀都尉反叛，之串军征讨，即骁骑渠帅，百姓安堵。14年卒，知为大将军20余年，赏罚明断，善恤卒伍，身之衣食资，养于官，不苟素俭，然终不致私产。妻子不免饥寒，死之日家，无余财，性刚俭，不事义气，不得是类之和。于时人少所敬贵，为弃亦将为云。子良，袭爵，景耀中为尚书左选郎，晋朝广汉大守。张毅，字伯公，前魏武阳人也。高祖父司空浩，曾赴广陵、太守纲，皆有名有迹。先主定益州，领牧，亦为书左，建安默，举孝廉，为江阳长，喜涪陵令，迁梓潼太守。
累迁至广汉属郡太守。建兴9年，未来将都督虽南中郎将，既信持法言，不得殊俗之欢心。其虑刘纣北叛作乱，既举兵讨纣，纣未破，会被征当海。群下嫌疑便持其极罪，既曰不然，吾以蛮夷，蠢动，不称职故海耳。然待人未至，吾方临战场，当运粮击鼓，为灭贼之资，其可以处退之故而废公家之物乎？于是统摄部谢，待道乃发。马中因其乘机以破殄纣，丞相亮闻而善之。亮出武功，以义为前军都督，领扶风太守。亮卒，拜前领军，追论讨刘纣功，赐爵关内侯。延熙元年，入卫尚书，稍迁都建威。嫁节晋封都亭侯，征西大将军。18年，与卫将军姜维据还城都，维义复出军，维义停征，以为国小民劳，不宜独武，维不听，将计等行，进继魏镇南大将军。维至敌道，大破魏雍州刺史王荆，荆众死于逃水者以万计，亦曰可止矣，不宜复进。尽或回此大功，为大怒，曰为蛇化足。为晋为今于敌道城，不能克，自既见议论，为心与义不善，然常千虑同行，亦不得已而往。景耀2年，迁左车骑将军，领冀州刺史。6年，与为贤在剑阁，共议将中，会于福。明年正月，随会至成都，为乱兵所杀。宗玉，字德彦，南阳安众人也。建安中，随张飞入蜀。建兴初，丞相亮以为主簿，迁参军右中郎将。及亮卒，吴虑尉，或乘率取蜀，增巴丘守兵10000人，一欲以为救援，二欲以势分割也。蜀闻之，亦有安之守，以防非常。欲将命使吴。孙权问，欲曰东之与西，譬犹一家，而闻西更增自地之守，何也？欲对曰：臣以为东益马丘之术，西增白地之守，皆是事宜。然据不足以相问也。权大笑，加其抗进，甚爱戴之。渐进，雅于邓之废一，迁卫侍中，喜尚书。延熙10年，魏屯骑校尉，使车骑将军邓之自江州海来朝，魏欲曰礼60不服容，而轻抚受兵，何也？欲答曰轻70步海兵，我60何谓？不受邪？知性骄傲，自大将军费1等皆必下之，而欲独不畏。须欲复东平，孙权书御史，一弃而别曰：君美贤命节二，国之好。今君年长，孤亦衰老，恐不复相见，一欲大诛一虎，乃还。迁后将军，都有安，就拜征西大将军，赐爵关内侯。景耀元年，以及征还成都，后为镇军大将军，领兖州刺史。石都护诸葛瞻出统其事，廖化过誉，欲与豫共议瞻许。豫曰：吾等年逾70，所切已过，但少一死耳。何求于年少辈而谢造？门贤，遂不往。廖化，字元简，本名纯，襄阳人也。为前将军关羽主簿，屡败，属吴，思归先主，乃诈死。时人未信然，因西驰老母，昼夜西行。会先主东征，欲与子归。先主大悦，以化为宜都太守。先主薨，为丞相参军，后为都广武，稍迁至右车骑将军。嫁节，领并州刺史，封中乡侯。
以果列称，官位与张继齐。而在宗裕之幼，咸熙元年春，化豫剧内喜洛阳道并卒。杨系，字文然，前魏武阳人也。小与巴西城齐公弘巴郡，杨太纪如蜀郡张表伯达并之名。系每推其以为冠首，丞相亮，身世之，系年20余，从州书左卫都军从事，指点刑狱，论法，决疑，号魏平当，辅批魏蜀主簿。亮卒，魏尚书右选部郎。次，使蒋琬请魏至中从事使，琬以大将军开府，又辟魏东曹院，迁南中郎参军，复2来将都督，领建宁太守，以及征海成都，拜护军监军，出领子同太守，入魏舍生校尉，所在清约不反。延熙20年，随大将军姜维出军至芒水，系素心不服为。酒后言笑，没有傲弄之词，为外宽内忌，亦不能堪。军还有司成，只奏系，免魏数人。后景耀4年卒。系性虽简随省略，未尝以干言加入过情皆误。书符指示，杀有引旨，然笃于旧故。居承存后，与巴西韩衍、黎涛同右相亲后，后衍故疾废顿，涛无行见捐，系经济正序，奔好如初。又时人谓谯周吴当世才，少归晋者，为系重之，常称曰吾等后世，终自不如此长耳也。有事以此贵系。张表有威仪封官，使名谓与系齐，后至尚书，都来将后将军，先系梅，其太各早死。系以延熙嗣德者记汉服称赞，其所诵述，经多载于蜀书，是以记之于左。自此之后卒者，则不追谥，故或有并见称记而不在乎篇者也。其系之所赞而今不作传者，余皆注，书本末于其词下，可以粗知其仿佛云耳。昔文王歌德，武王歌辛，夫命世之主，树身行道，非为一10亦犹开基直序，光于来世者也。自我中汉之末，王刚气秉，雄豪并起，必因难节，生人屠地，于是世主感而虑之。出自燕，待则人生洽者，行自齐，鲁则因风波流，继业经，引则臣主归。辛，故元吴，越则咸于赖丰，奋威巴，蜀则万里肃镇，历师庸，汉则元寇练基，故能成高祖之始诏，复黄汉之宗嗣也。然而兼兄对显，天真未佳，由孟律之享诗，复须战于明条也。天禄有终，掩乎不遇，虽社归一统，万国何从者？当时郡一服的崔季，待明德之所怀之也。待急急犹可观焉，遂乃并述修风，动于后听。其词曰：皇帝遣直，源自八方，别自中山，临京市中，顺其挺生，结起龙香，始于燕、代、亳、豫军金、吴、越平赖，望风请蒙，辖八跨蜀，拥汉以并，乾坤复止，宗嗣为宁，聂履复基，郭德方生，华夏思美，西伯其音，哀庆来世，历载忧心，赞昭烈皇帝，中武英高，献策将兵，汉吴联署，全我是真，授仪阿衡，整武其文，夫臣德教，礼物遗风，咸于尽心，谦望其身，但晋邦内肆意以虽，屡临敌挺，时耀其威，严经大国，恨于威仪，赞诸葛丞相，司徒清风，世资世臧，
使爱人伦。孔婴锵锵，赞许司徒。关张啾啾，出身匡氏，服役西上，雄壮虎烈，凡平左右，翻飞电发，济于艰难。赞主红叶，谋击韩耿，其声双德，交代无礼，并至坚特，道为青绿，云深匡国。赞关云长、张翼德，票骑夺起，连横合从，手势三秦，宝具合同，踪迹于朝，或异或同，敌以诚信，家破君王。怪盗反德，托凤攀龙，赞马蹦起，一侯良谋，料事兴衰，委直于主，视训士资，战思精算，笃事之机。赞法孝直，军师美治，雅气业业，致命民主，钟情发义，唯此一宗。王申报德，赞庞士元，将军敦壮，催风登南，立功立事，于时之干。赞黄汉升，长军情节，抗然恒长，榜言为司，民思其纲。赞董幼宰，安远强志，允修允烈，轻才果壮，当乃不惑，以少御多，书方宝业。赞邓孔山，孔山名方，南郡人也，以荆州从事随先主入蜀，蜀既定，为前卫蜀国都尉，因义郡等，为诸提太守，迁为安远将军来，将都督，驻南昌县。张武2年卒，失其行事，故不畏传。扬威才干，些薛文武，当官理任，看便举，图执采诗，有意有序。赞废兵伯，兵伯名官，江夏民府人也。刘张母，冠之祖姑，张幼女妻子。官，冠建安18年参礼严军，据先主于绵竹，与严俱将。先主既定益州，拜为皮将军，后为8郡太守、江州都督。建兴元年，封都亭侯，加镇威将军。官为人善于交接，都护理严性子精高，护军府匡等年位与相次，而严不与轻谢。官年少严20余岁，而与严通侠如10倍云。年37卒，失其行事，故不畏传。屯，其主救，故节不移。既救出命，尽心事归。君兹所事，是便是。必赞王文仪，尚书卿上，治行整身，抗制存异，蔚览典文，以其高峰，好谋古人。赞刘子初，安汉雍容，或昏或兵，见礼当时，是谓群臣。赞梅子重，少辅修慎，鸿胪明真，见义隐形，如临天文，宣颁大化，或守或领。赞王元泰、何晏婴、杜甫国、周仲直。王元泰明谋，汉家人也，有容止操信。刘璋时，为8郡太守，还为周至中从事。先主定益州，领牧，以为别驾。先主位汉中王，用荆楚素士林赖公为太常。南阳黄柱魏光禄勋，谋，魏少府，建兴初，赐爵关内侯，后代赖公为太常。公、祝、谋，皆失其行事，故不畏传。公子公为丞相西曹令史，随诸葛亮于汉中，早夭，亮甚袭之，与刘府长史参军张翼讲宛书曰：令史失赖公，据属丧阳勇，为朝中损益多矣。容亦荆州人也。后大将军蒋琬问张修曰：汉家前辈有王元泰，今谁继者？修对曰：至于元泰，周礼无忌，况比郡乎？其见重如此。何晏婴，明宗，蜀郡皮人也，是广汉任安学，今就安术，与杜琼同师而名问过之。刘璋时，为前卫太守，先主定益州，领牧，替魏从事祭酒。后援引屠谶，
劝先主及尊号，见作之。后迁为大鸿胪，建兴中卒，失其行事，故不畏传。子双、安、汉傲，华稽太孝，有淳于髡东方朔之风。魏双伯长，早卒，彻其高进，为其泛爱，以弱制强，不陷为坠。暂无子远。子远，名一，陈留人也。随刘焉入蜀，刘璋时魏中郎将，将兵拒先主于涪。一将，先主定益州，以义卫护军讨逆将军，骂一妹为夫人。章武元年，为关中都督。建兴8年，与魏延入南安界，或为将费尧，喜亭侯，晋封高阳乡侯，迁左将军。12年，丞相亮卒，以义都汉中，车骑将军，驾节，和雍州刺史，晋封济阳侯。15年律，失其行事，故不畏传。一卒地班。4. 元雄，大将军何进官属吴匡之子也，以豪侠称，官位常与异乡。雅，先主时，魏领军，后主事，稍迁至骠骑将军，驾节，封冕，诸侯。安汉载南，范及旧乡，剪除吴会，为行以彰，广迁变。胡，国用强，赞礼德昂，辅汉为聪，既机且会，因言远思，切问进对，暂时修美，和我业事，赞章君嗣，镇北闽司，筹划有方，保释攘会，遂事成章，偏任东隅，莫命不详，哀悲本志，放流书江，赞皇公衡，阅其为中，立志自知，执于内外，念公忘私，赞扬既修，征南厚重，征西中克，统师选士，猛将之列，赞赵子龙、陈叔志。叔志名道，汝南人也，自豫州随先主，名魏长雅赵云。据以忠勇称，建兴初，冠至永安都督征西将军，封亭侯。镇南，粗强，监军上堵，并欲容任，任自封邑，赞抚元弼留南河。抚元弼名匡，襄阳人也，随先主入蜀。益州既定，魏8郡，太守，建兴中，喜镇南，魏右将军，封中乡侯，留南河名雍，益阳人也，随先主入蜀。益州既定，魏江阳，太守，建兴中，稍迁至监军后将军，赐爵关内侯。卒，子氏。4. 少子武，有文，与樊建齐名。冠义至尚书，司农信才，夫数允章，早立辞礼，非有光，赞秦子赤，正方受仪，欲闻后纲，不臣不迁，造此一端。士卒当时，人业已丧，赞礼正方，文长刚粗，临难受命，折冲外御，镇保国境，不协不和，妄结言乱，集中习史，实为绝信。赞魏文长，魏公眷侠，取义众人，贤则及礼，逼则伤亲，舍顺入胸，大义之云。赞扬威公，既尝粮食，文经勤类，士元言归，楚人文纪，孔修文祥，或才或赃，波数至，楚之兰芳。赞马季常为文经，韩士远、张楚人因孔修习文祥。文经、士远，皆失其名时，行事郡县。楚人本名存，南，阳人也，以荆州从事随先主入蜀。南次至洛，以为广汉太守。存素不服庞统，统中使卒，先主发言加叹。存曰：统虽尽忠，可惜，然为大雅之意。先主怒曰：统杀身成人，更谓非也，免存官，轻之，并卒。
其形势，故不畏传。孔修明官，为荆州主簿别驾从事，见先主传，师其郡县，闻降名真，襄阳人也。随先主入蜀，利落皮令。南广汉太守，师其行事。子忠，官至尚书郎。国山修封，永南丹司，盛衡成伯，延藏岩石。孙德果锐，伪南堵长，德序必强，志壮气刚，积己修治，蜀之分乡。赞王国山，李永南，马盛衡、马成伯，李孙德，李伟南，公德序，王义强，国山民府，广汉七人也。好人刘延义，刘璋时魏州书左，先主定蜀后，为绵竹令，还为荆州一曹从事。随先主征吴，君败于子规，遇害，子又有复封，官至尚书右选郎。永南名少，广汉七人也。先主定蜀后，魏州书左部从事。建兴元年，丞相亮辟为西曹院，亮南征，刘少尉至中从事。是岁卒，盛衡明勋，成伯明齐，皆巴西郎中人也。勋，刘璋时魏州书左，先主定蜀，替魏左将军署，后转州别驾从事。卒，其位太守张飞公曹，非共之先主，魏尚书郎。建兴中，从事丞相院，迁广汉太守，复魏非参军。亮卒，魏尚书。勋，其皆以才干字，显见，归信于州党，不如姚胄。胄字子序，一郎中人。先主定益州后，魏公曹书左。建兴元年，魏广汉太守，丞相亮北驻汉。中，替魏院，并进文武之事。亮称曰：忠义者莫大干进入，进入者各务其所上。今姚院并存刚柔，以广文武之用，可谓博雅矣。愿诸院各悉此事，以属其望。迁魏参军。亮卒，稍迁魏尚书仆射，时人服其真诚笃粹。延熙5年卒。在作赞之后，孙德，名福，子同福人也。先主定益州后，魏书左西充，国长成都令。建兴元年，徙巴西太守，魏江州都扬威将军，入魏尚书仆射。封平阳后。延熙初，大将军蒋琬出征汉中，福，以前监军领司马。卒，伪南明朝，永南兄，郡公曹，举孝廉，临邛令，入魏别驾从事。随先主东征吴。张武2年卒于永安。德训名录，巴西安汉人也。先主定益州，魏郡从事衙门将。建兴3年，魏越归太守，随丞相亮南征，为蛮夷所害。10年3、11，帝衡，景耀中尉领军，一强名士，广汉七人，国山从兄也。从先主入蜀后，举孝廉，为符节常，迁衙门将，出魏荡渠太守，喜在前卫，会丞相亮南征，转为益州太守，江南行，魏蛮夷所害，修元轻寇，损失之害，文尽奋身，同此颠沛，换生一人。至于宏大，暂逢修元张文静，修元名袭，南郡人。随先主入蜀，先主东征吴，袭魏领军，统诸军，大败于萧亭。文静名南，亦自荆州随先主入蜀，领兵从先主征吴，与袭，俱死。时又有益阳复戎，先主退军，断后拒战，兵人死尽。吴将与琛令将，琛骂曰：吾狗，何有汉将军将者？遂战死，败。
子迁为左中郎，后为关中都督，仅要6年，又临为受命。论者，嘉其父子亦是忠义，江洋刚烈，力竭明君，兵合御寇，不屈其身，班夫旨意，允命于君，赞成既然。既然，名姬，巴西郎中人也。刘璋时为汉昌长，现有从人，种类刚猛，袭高祖以定关中。巴西太守宠熙以天下扰乱，郡夷有5位，火昭何不取？有单于章，说西欲叛者，张因疑之，熙闻甚惧，将谋自首，遣姬子欲宣旨，所兵自助。姬报曰：郡何不取？本不为叛，虽有交媾，要在进城，若必以拒，遂怀异志，非姬之所闻。并斥谕曰：我受周恩，当为周穆敬节，汝为郡吏，当为太守效力，不得以无故有异志也。昔使人告，姬曰：儿子在郡，不从太守，家将急祸。姬曰：习乐养，未将，民子之耕，非父子无恩，大义然也。今虽父耕子，无必饮之，昔之饥必不为己。后唇谢于张以至无咎。张闻之，迁击江阳太守，先主领益州牧，替未从事祭酒。后随先主征吴，遇大军败击，溯江而还。或告之曰：后追已至，解船轻去，乃可以免。姬曰：吾在军，未曾为敌走，况从天子而见为？哉！追人遂及击船，击身直己战，敌船有负者，众大至，共击之，乃死。公弘后生，卓尔其精，天命20，道恨未成，赞成公弘。公弘，名齐，既然之子也。古之奔臣，礼有来逼，愿心思，官不顾大德，以自匡救，备城奔北，自绝于人，作孝2国。赞糜芳是人好普潘郡，糜芳字子方，东海人也。为南郡太守，是人字君义，广阳人也。为将军，驻公安，同属关羽，与有隙。汉营孙权，好，普，字子泰，益阳人。先主自荆州入蜀，以普为零陵太守，为吴将吕蒙所决，开城一盟。潘郡字成名，武陵人也。先主入蜀，以为荆州治中，点留州事，亦与关羽不睦。孙权喜与，遂入吴。普至廷尉，郡治太常，封后。平曰：邓之坚贞简亮，临官忘家。张翼抗将为之锐，宗欲孙权之言，贤有可称，杨戏商略，意在不群。然制度有短，待离世难云。三国志卷46吴书1。孙破虏讨逆传。孙坚字文台，吴郡富春人，盖孙武之后也。少尉县吏，年17，与父共载船至钱塘，会海贼胡玉等从，好礼上掠取假人财物，方于岸上分之，行旅皆住，船不敢进。兼谓父曰：此贼可及，请讨之。复日非尔所图也。兼行操刀上岸，以守东西指挥。若分部人兵以罗遮贼状，贼望见，以为官兵捕之，即委财物散走。兼追，斩得一级以骸。父大惊，由是显闻，符诏属驾位。会稽妖贼许昌起于巨章，自称阳明皇帝，与其子韶煽动诸县，众以万数。兼以郡司马穆召京，有得1000余人，与州郡合讨破之。是岁，嘉平元年也。刺史臧名列上公状，诏书除监督城。数岁喜须移城，
又喜下邳城。中平元年，黄巾贼师张角起于魏军，颇有神灵，遣80矣，善道教化天下，而前相连结，自称皇天太平。3月甲子30， 6万一旦俱发，天下回应，凡烧郡县，杀害常吏，汉遣车，其将军黄甫松、中郎将诸郡将兵讨击之。郡表请兼卫左军司马。乡里少年随在下陪者皆愿从。兼右牧诸商旅及淮4精兵，和谦许人，与郡并立奋击，所向无前。汝引贼困迫，走保宛城，兼身当一面，登城先入，众乃以赴，遂大破之。郡据以状文上。再兼别部司马。边章、韩遂作乱凉州。中郎将董卓拒讨吴宫。中平3年，遣司空张温行车骑将军，西讨张等。温表请兼与参军事。屯长、安。温以诏书赵卓，卓良久乃应温，温则让卓，卓应对不顺，兼时在坐。前而与谓温曰：“卓不顾罪而吃张大禹，以赵部。时至，臣军法斩之。”温曰：“卓素者威名于龙蜀之间，今日杀之，西行无依。”兼曰：“明公亲律往兵，威震天下，何赖于卓？观卓所言，不驾明公，亲上无礼，一罪也。”张遂跋扈。今年，当以时进讨，而卓云未可，举军一众，2罪也。卓受任，无功，应召激流，而薛郎自高，3罪也。古之名将，仗越凌众，未有不断斩以示威者也。是以穰居斩庄甲，为将路杨干。今明公垂意于卓，不及加诛，亏损威行。于是在矣。温不忍发举，乃曰：“君且还。”卓将一人，兼因起出。张遂闻大兵向至，榜众离散，皆起降。军还，一者以军为临敌，不断攻赏。然闻兼数卓3罪，劝温斩之，无不叹息，拜兼一郎。时常杀贼呕心，自称将军，众万余人攻围城邑，乃以兼为长沙太守。告郡侵略，将士施设方略，巡阅之间，克破新等。周朝郭时亦率徒众，起于临桂，与新相应，遂越境寻讨，3郡肃然。汉朝陆前后，公封兼为乌程侯。灵帝崩，卓善朝政，横自京城，诸州郡并新义兵，欲以讨卓。兼亦举兵。荆州刺史王睿素遇兼无礼，兼过杀之，比至南阳，众数万人。南阳太守张咨闻军至，晏然自若。兼以牛酒礼。咨明日一达一间，酒酣，长沙主簿入白间，前移南阳，而道路不至，军资不具，请收主簿推问议故。咨大惧欲去，兵臣4州不得出。有卿主簿复入白间，南阳太守击停一兵，使贼不识讨，请收出按军法从事，便迁咨于军门斩之。郡中镇立，无求不获。前到鲁阳，与袁术相见，术表兼行破鲁将军，领豫州刺史，遂置兵于鲁阳城。当进军讨卓，遣长史公筹称将兵从事海州都，促军粮，师帐漫于城东门外。祖道宋称，官属并会，卓遣不齐，数万人逆奸。轻骑数十先到，兼方行酒谈笑，事不取整顿行程，无得妄动。后其建议，兼徐罢坐，导引入城，乃谓左右曰：“相兼所以不及其者，恐兵相盗戒，诸军不得入耳。卓兵见，兼示众甚整，
不敢攻城。乃引还。兼夷屯两东，大为卓军所攻。兼与数十骑溃围而出，兼长着赤骑责，乃托责令亲进将祖茂者，之卓骑征逐茂，故兼从剑道的免。茂困迫，下马，以责贯踵，衔烧柱，因伏草中，着其望剑，围绕数众，并进绝世柱，乃去，兼复相收兵，合战于阳人，大破卓军，骁骑都督华雄等。是时，或兼于数怀疑，不运军粮，洋人去鲁阳100余里，兼夜驰，见数，画地讥笑，曰：所以出身不顾，上为国家讨贼，下为将军家门之私仇，兼与卓非有骨肉之怨也，而将军受赠润之言，还相嫌疑，数促急，即调发军粮，兼还屯。卓旦间猛壮，乃遣将军李傕等来求和亲，令兼列书子弟任刺史、郡守者，取表，用之。兼曰：卓逆天无道，荡负王室，今不以辱三族、权势、四海，则无死不瞑目。岂将于乃和亲邪？复进军大谷，聚落90里，卓寻喜都西入关，焚烧洛邑，兼乃潜入至洛，修诸陵，平塞卓所发觉，弃引军还，驻鲁阳。初平3年，数使兼征荆州，及刘表遣皇祖逆于樊邓之间，兼急破之，追渡汉水，遂为襄阳。但马行陷山，魏祖军士所射杀，兄子奔，率将士众救数，数复表奔为豫州刺史。兼四子策、权、义、匡，权继称尊号，是兼曰武烈皇帝。策字伯服，兼出新义兵，策将母起居书，与周瑜相友，收何士大夫，将淮间人贤相之，兼薨，还葬曲阿，以乃渡江居。江都、徐州牧陶谦身计策，策救吴景，时为丹阳太守。策乃宰母，袭曲阿，与吕范、孙和拒救景，因援赵牧的数百人。兴平元年，从袁术，术甚其之，以兼不取还策。太傅马日低仗节安及关东，在寿春以礼辟策，表拜淮义校尉。数大将乔蕤、张勋皆倾心进焉。数长叹曰：史数有子如孙朗，死复何恨？策其事有罪，逃入数营，隐于内疚。策指使人就斩之。弃，亦数谢。数曰：兵人好叛，当共击之，何谓谢也？由是军中亦未惮之。数初许策为九江太守，以而更用丹阳陈纪。后书欲攻徐州，从卢将太守陆康求米3万斛，康不与，数大怒，策袭曾议康，康不见，使主不接之。策常嫌恨，数遣策攻康，谓曰：前错用臣，既每恨本意不遂，今若得康，庐将真亲友也。策攻康，拔之，数复用其故立刘勋为太守。策亦失望，先是刘繇为扬州刺史，州就至寿春。寿春，数以拒之，由乃渡江至曲阿。时吴景尚在丹阳，策从兄奔右为丹阳都尉，由至，皆破逐之。景奔退舍溧阳，由遣樊能于弥东屯横江津，张英屯当利口，以拒数。数自用故，立郎协会渠为扬州刺史，更以景为督军中郎将，与奔共将兵籍。因等连年不克，策乃说数，起助景等平定江东。数表策魏者，充校尉，
行舔寇将军，兵载千余，骑数十匹，宾客愿从者数百人。比至溧阳，众5、6千。策母先自取阿喜于溧阳，策又袭母，复领，渡江转斗，所向皆破，莫敢当其锋。而军令整肃，百姓怀之。策未忍，美滋言，好教语，性阔达听受，善于用人，是矣。市民见者，莫不敬心，乐未至死。刘繇弃军遁逃，诸郡守皆捐。城郭奔走，无人言白虎等众各万余人，处处屯聚。吴景等欲先，急破虎等，乃至会稽。策曰：虎等群盗，非有大志，此诚情耳。遂引兵渡浙江，据会稽，图东也。乃攻破虎等，进更至，常立。策自领会稽太守，复以吴景为丹阳太守，以孙贲为豫章太守，分豫章为庐陵郡，以贲地府为庐陵太守，丹阳诸治为吴郡太守。彭城张昭、广陵张弘、秦松、陈端等为谋主，时袁术见号，策以书责而决之。曹公表策为讨逆将军，封魏吴侯，后书死。长史杨弘、大将张勋等将其众欲救策。庐江太守刘勋要急，西虏之，收其珍宝以归。策闻之，谓与勋好盟。勋心得数众，时豫章上辽宗民万余家在江东。策劝勋攻取之，勋既行。策亲军臣夜袭拔庐江，勋众进将，勋独与麾下数百人，自归曹公。是时袁绍方强，而策并江东，曹公力未能逞，且欲辅之，乃以弟女配策小弟匡，又为子张娶奔女，皆礼辟策弟权。亦又命扬州刺史严相举权茂才。建安5年，曹公与袁绍相聚于安度，策因欲袭许，迎汉帝，密制兵，部署诸江，未发。会魏故吴郡太守许贡客所杀。先是，策杀贡，贡小子与客亡逆江边，策单骑出，卒与客遇，客即伤。策创甚，请张昭等谓曰：中国方乱，夫以吴越之众，三江之固，足以关寨。等善相无地，呼全配以应受。谓曰：举江东之众，决击于两臣之间，与天下争衡。卿不如我，举贤任能，各尽其心，以保江东。我不如卿，志业足。10年2、16，全称尊号，追谥策曰长沙桓王，封子少尉吴侯，后改封上虞侯。少卒，子奉嗣，孙后时，俄言魏凤当立，诛死。评曰：孙坚勇志刚毅，孤为发机，导温陆浊，山林杜塞，有中壮之列。策因气节计，猛锐冠世，揽其取义，至陵中下，然皆轻佻果造，云深至败，且割据江东。策之击赵也。而权尊，遂位至，子指侯爵，于一简矣。三国志卷47吴书2。吴主传，孙权，字仲谋，兄策既定诸郡。时权年15，以为阳县长，郡察校廉，州举茂才，行奉义校尉。汉以策远修职贡，遣使者，刘绾加袭命。绾与人曰：吴关孙氏兄弟虽各才秀明达，然皆禄作不忠，为中弟校廉，形貌奇伟，骨体不衡，有大贵之表，年幼最瘦。尔事视之。建安4年，从策征庐江太守刘勋，勋破，进讨黄祖于沙县。5年，策薨，
以示授权。权哭未及袭，侧长使张昭谓权曰：孝廉，此宁哭时邪？且周公立法而薄情不施，非欲为父，十不得行也。况今奸鬼尽逐，豺狼满道，乃欲哀亲戚，故礼制是由开门而依道，未可以为人也。乃改一权服，符令上马，使出巡军。是时唯有会稽、吴郡、丹阳、豫章、庐陵然身，险之地犹未尽从，而天下因毫不在州郡。兵旅既欲之事以安危，去就未易，未有君臣之故。张昭、周瑜等未全可与共成大业，故违心而服侍焉。曹公表权为讨鲁将军，领会稽太守，屯吴，使成之郡行文书事，待张昭以师父之礼。而周瑜、程普、吕范本为将律，昭言俊秀，聘求名士。鲁肃、诸葛瑾等使为宾客，分布诸江。政府山岳，好不从命。7年，权母吴氏薨。8年，权西伐黄祖，破其州军，围城未克，而山寇复动，还过豫章，使吕范平鄱阳。会稽程普讨乐安，太史慈临海，昏。韩当、周泰、吕蒙等为郡县令长。9年，权帝丹阳太守因为左右所害，以从兄于代邑。10年，权使贺齐讨上饶，分魏建平县。12年，西征黄祖，虏其人民而还。13年春，权复征黄祖，祖先遣周兵拒军，都为吕蒙破其前锋，而凌统、董袭等进锐攻之，遂屠其城，卒挺身亡走。其是冯则追削其首，虏其男女数万口。是岁，使贺齐讨伊社，分设为始兴、新定、黎阳、休阳县，以6县为新都郡。荆州牧，刘表死，鲁肃起奉命调表2子，且以官变，肃未到，而曹公以临其境，表子从举重以降。刘备欲南济江，肃与相见，因传权，至魏臣成败，被进驻下口，使诸葛亮一权，权遣同于程普等行。是时曹公兴的表众，形势甚盛，诸议者皆望风畏惧，多劝权迎之，唯余肃直拒之疑，亦与权同。于普为左右都，各领万人，与备俱进，欲于赤壁，大破曹公军，攻烧其余船引，退，士卒击役，死者大半。备、于等复追至南郡，曹公遂北还，留曹仁、徐晃于江陵。石勒进守襄阳，石甘宁在夷陵，为人党所为，用吕蒙计，刘凌统以拒人，以其半救宁。军以胜反，权自律众为合肥，使张昭攻九江之当涂，招兵不利，权攻城于越，不能下。曹公自荆州还，遣张喜将其赴合肥，未至，权退。14年，于人相守遂于所杀伤甚重，人伪城走，权以于为南郡太守。刘备表权行车骑将军，领徐州牧，备领荆州牧，屯公安。15年，分豫章为鄱阳郡，分长沙为汉昌郡，以鲁肃为太守，屯路口。16年，权徙至秣陵。明年，乘石头，改秣陵为建业。文曹公将来侵，坐如虚物。18年正月，曹公攻如虚，权与相聚越余。曹公望权军，汉其速，乃退。初，曹公恐将兵郡县为权所掠，征令内夷，民转相津。
自庐江、九江、蕲春、广陵户10余万皆东渡江西遂墟，合肥以南唯有宛城。19年5月，全征宛城。闰月，克之，获庐江太守朱光吉，参军董和，男女数5万口，是遂刘备定属。全以备以的益州，令诸葛瑾从求荆州诸郡，备不许，曰：吾方图凉州。凉州定，乃进以荆州与吾耳。全曰：此家而不返，而欲以虚辞隐遂。遂至南3郡常立。关羽进逐之，全大怒，乃遣吕蒙都先于丹、徐忠、孙圭等兵2万取长沙、零陵、贵阳3郡，使鲁肃以10000人屯巴丘以御关羽。全筑路口，为诸军节度。蒙道2军皆服，为零陵太守郝普卫下。会备到公安，使关羽将3万兵至益阳。全乃召蒙等使还住宿。蒙使人诱捕，普将晋的3郡将守，因引军还，与孙角、潘璋并鲁肃兵并进，拒羽于益阳。未战，会曹公入汉中，被拒失益州，使求和。全令诸葛瑾报，更寻蒙。好，遂分荆州、长沙、江夏、贵阳以东属全。南郡零陵、临以西属备，备归，而曹公以还。全反自路口，遂征合肥。肥未下，撤军还，兵皆就路。全与凌统、甘宁等在今北魏魏江。张辽所袭，同等以死汉全。全乘骏马越金桥得去。21年冬，曹公赐于居巢，遂攻如须。22年春，全令都尉徐祥义曹公请将，公报使修好，是仲结婚。23年10月，全将如吴，亲乘马射虎于骋庭，马为虎所伤，全头以双戟，虎却废，常从张氏及以歌，获之。24年，关羽为曹人于襄阳，曹公遣左将军于禁救之。会汉水暴起，与以州兵晋升鲁晋等不齐3万宋江陵，围城未拔，全内旦羽，外欲以为己功，兼与曹公，其疑逃与自效。曹公且欲使与羽全相持以斗之，一传全书，使曹人以弩射是羽游，欲不能去。闰月，全征羽，先遣吕蒙袭公安，获将军士人。蒙到南郡，南郡太守糜芳以成将，蒙据江陵，抚其老弱，是于禁之囚。陆逊别取宜都，获子规之江一道，还屯夷陵，守辖，口以备蜀。关羽还当阳，西保麦城，全使诱之，于魏将，力藩，其魏相人于城上，因遁走，兵皆解散，上10余骑，全先使朱冉、潘璋断其进路。12月，张司马马忠或与及其子平都督赵垒等于张襄，遂定荆州。是岁大邑，尽除荆州民租税。曹公表全，为骠骑将军，驾节领荆州牧，封南昌侯。全遣校尉梁玉凤贡于汉，即令王敦试马。又遣朱光等归。25年春正月，曹公薨，太子丕代魏丞相魏王，改年魏。延康秋，魏将梅夫使张简求见府纳。南阳阴暂驻阳、山东。中卢5县民5000家来赴。冬，魏嗣王称尊号，改元魏皇初。2年4月，刘备称帝于蜀。全自公安都鄂，改名武昌。以武昌下至浔阳、阳兴、柴桑、沙县6县为武昌郡。5月，建业沿甘露降，
8月，成武昌，下令诸将曰：夫存不忘往，安必虑为，古之善教，习卷不遗憾之名臣。于安平之士刀剑不离于身，盖君子之于武备，不可以矣。况今楚身将叛，豺狼交皆，而可轻乎不思辨难哉？亲闻诸将出入，各上签曰：不从人，兵甚非备虑爱身之谓。夫保己遗民，以安君亲，孰与为入？宜身警戒，勿遂其大。复孤一焉，自谓文帝见作，全使命称。凡即遣于禁等骸。11月，策命权曰：盖圣王之法，以德赦爵，以公治禄。劳大者禄厚，而胜者礼封。故孰但有家辅之？勋太公有阴阳之功，并其徒语，并受备物，所以表彰元功。书亦贤者也。晋汉高祖受命之初，分列高于以王八姓，思则前，使之议事，后王之元归也。朕以不得，承运革命，君临万国，秉统天机，思其先代，坐而待旦，为君天资重量，命士作左，深笃立术，达见废心，远浅行人，伏于前汉，望风引复，抗书称凡，兼纳先吃南方之贡。胡遣诸将来海本朝，中肃内发，缓城外招，信者金石，必盖山河，朕甚加焉。今封君为吴王，使持节太常高平侯真，授军喜寿册书，今虎符第1至第5左，主使符第1至第10，以大将军使持节都交州，领荆州牧事，袭军清土，居以白毛，对杨振命，以引东下。其上故骠骑将军南，昌侯应受符册，今又加军9袭，其进听后命。以军虽安东南，刚济江外，民以安业，无或西二。是用袭引大路、荣禄各一，玄母24，军务财劝农，仓库营积。是用袭军滚冕之服，世系复焉。军化民以德，礼教兴行。是用袭军宣献之乐，军宣导修封怀柔百越。是用袭军诸户以居，军运其才谋，官方任贤。是用袭军纳币以登，军忠勇并奋，清除奸特。是用袭军虎奔之，士百人，军镇威灵脉，宣立荆南，消灭凶丑，罪人私德。是用袭军夫乐各一，军文和于内，武信于外。是用袭军同工一同，使百卢公10，卢使千，军以忠肃为基，公简未得。是用袭军，具倡义友，归赞复焉。清哉，敬夫训典，以服朕命，以训乡我国家，勇忠而显烈。是岁，刘备师军来伐，至巫山秭归，使诱导武陵蛮夷，驾驭印传，许之封赏。于是诸县及武西民，皆反魏蜀，全以陆逊为都。都朱然、潘璋等以拒之，遣都尉赵，咨使魏。魏帝问曰：吴王何等主也？咨对曰：聪明人智，雄略之主也。帝问其状，咨曰：纳鲁肃于凡品，是其聪也；拔吕蒙于行臣，是其明也；或于禁而不害，是其人也；取荆州而兵不血刃，是其智也；据三州虎视于天下，是其雄也；屈身于陛下，是其略也。帝欲封权子登，权以登年幼，上书辞封，众遣西曹院审衡陈谢，并献方物，立登魏王太子。黄武元年春正月，陆逊部将军宋谦等攻蜀武屯，皆破之。
斩其将。3月，鄱阳沿黄龙剑，蜀军分据险地，前后50余营，迅随轻重以兵应拒。自正月至闰月，大破之。凌晨所斩及头兵，将首数万人。刘备奔走，仅以身免，出权外托侍卫，而诚心不款。未欲遣代中兴皮上书还接，王与盟誓，并征任子，权辞让不受。秋9月，魏乃命曹休、张辽、臧霸出洞口，曹仁出如须，曹真、夏侯尚、张合、徐晃为南郡。权遣吕范等督五军，以州军据休等。诸葛瑾、潘璋、杨粲救南郡，朱桓以如须都据人。时阳、越蛮夷多未平籍，内难，未米，故权卑辞上书，求自改历。若罪在难除，必不见制。当奉还土地民人。其既命交州，以终余年。文帝报曰：君生于扰攘之际，本有从衡之志，将身奉国，以享资作。自君策民以来，贡献引路，讨备之功，国朝养成，埋而绝之，古人之所耻。朕之与君，大义已定，其乐劳师远临江汉，郎庙之意，王者所不得专。三公上君过失，皆有本末，朕以不明。虽有曾母投注之疑，犹记言者不信，以为国服，故先遣使者犒劳。又遣尚书侍中见修前言，以定任子。君遂设辞，不欲使进，议者怪之。又遣都尉号周劝君遣子，乃时朝臣交谋，以此薄君。君国有辞，外引韦骁遣子不忠，内欲斗容守忠而已。是书实意，人各有心。好周之孩，口陈指挥，亦令议者发明众贤，终使之本无所惧障，故遂抚养从群臣议。今省上士，缓成深志，心用坦然，期创动容。即日下诏，是诸军旦深沟高垒，不得忘尽。若君必效忠节，以解疑义，登深朝道，系召滨海。此言之成，有如大江，全岁改年。临江据守。冬11月，大风，范等兵，溺死者数千，余军还江南。曹休使臧霸以轻船500赶死万人。袭攻徐陵，烧攻城车，杀掠数千人。将军全从，徐盛追斩魏将，引卢，杀获数百。12月，权使太中大夫郑权聘刘备于白帝，时复通也。然有与魏文帝相往来。至后年乃绝。是岁，改夷陵，魏西陵。2年春正月，曹真分军据江陵中州。是月，乘江下山，改4分，用干项力。3月，曹仁遣将军长雕等以兵5000，乘游船，乘渡如须中州。仁子太阴引军急攻朱桓，兵拒之，遣将军言归等及破雕等。是月，魏军皆退。下4月，全群臣劝及尊，权不许。刘备轰于白帝。5月，取阿颜甘露将，先是细口，守将晋宗杀姜王直，一众叛如魏，魏以为齐春太守，数犯边境。6月，权令将军贺其弥方、刘绍等袭齐春。绍等生鲁宗。冬10， 1月，蜀使中郎将邓芝来聘。3年夏，前府议中郎将张温聘于蜀。秋8月，赦死罪。9月，魏文帝出广陵，望大江，曰：彼有人焉，未可图也。乃还。4年夏5月，丞相孙绍卒。6月，以太常
唐雇佣魏丞相。宛，口沿木连里。冬12月，鄱阳贼彭起自称将军，攻梅州县，众数万人，是遂地连镇。5年春，令曰君心日久，云林农叛，父子夫妇不听，相续，孤甚悯之。今北虏缩窜，方外无事，其下州郡有以宽袭。是时，陆逊以所在少谷，表令诸将增广农亩。权报曰：甚善。今姑父子亲自授田，车重8牛以为4偶，虽未及古人，意欲与众均等其劳也。秋7月，权闻魏文帝崩，征江夏，为石阳，不克而还。苍梧沿凤凰剑，分3郡扼地10县至东安郡，以权从魏太守。平讨山岳。冬10月，陆逊陈便宜，劝以师得缓行。宽复习条。又云中党之言，不能及臣，求容小臣。数以立文。权报曰：夫法令之设，欲以恶防邪，警戒未然也。焉得不有刑罚以威小人乎？此谓先令后诛，不欲使有犯者。尔君以为太重者，孤亦何利其然？但不得已而为之耳。今诚来意，当众咨谋，勿从其可。且近臣有进归之见，亲戚有补察之真，所以匡君正主明忠信也。书载与为汝婢，汝无面从，孤岂不乐忠言以自必补邪？而云不敢及臣，何得魏忠？党哉！若小臣之中，有可纳用者，宁得以人废言而不采责乎？但谄媚取容，虽爱图以天下未定，是以重计。若图守江东，修崇宽政，兵自足用，复用多位，故坐自守可漏耳。若不预调，恐临时未可便用也。又孤与君分议，特意容70铜，来表云不敢随众容身苟免。此时甘心所望于君也。于是令有司尽写科条，使郎中处冯基以旧训及诸葛瑾，亦所不安，令损益之。是岁，分胶州至广州，扼复旧。6年春正月，诸将或彭起、闰月、韩当子纵以其众将位。7年春3月，封子律为建昌侯，罢东安郡。夏5月，鄱阳太守周防卫叛，右卫将曹休。秋8月，权至宛口，使将军陆逊、都诸将大破休于石亭。大司马吕范卒。是岁，改合浦为诸官郡。黄龙元年春，公卿百司皆劝权正尊号。夏4月，夏口5，昌并沿黄龙、凤凰剑。丙申，南郊即皇帝位。是日大赦，改年。追尊复破鲁将军兼为武烈皇帝，母吴氏为武烈武皇后。兄讨逆，将军侧为长沙桓王。吴王太子登为皇太子，将吏皆进爵嘉赏。初，兴平中，吴中童谣曰：黄金车，斑斓耳。海昌门，出天子。5月，使校尉张刚管堵之辽东。6月，蜀遣卫尉陈振庆权建魏，权乃参分天下。豫、清、徐、幽属吴，兖、冀、并、梁属蜀，其司州之土，以函谷关为界，遭魏盟曰天降。丧乱，黄冈失序，逆臣诚信，劫夺国柄，始于董卓，终于曹操，穷凶极恶，一覆四海，致令九州服裂，普天无统，民神痛怨，民所立止，及操子丕，
桀逆乙丑，见作奸回，偷取天位，而瑞蒙梦寻披凶机，祖兵盗土，未服绝诛，袭共工乱象而高辛行。师3苗干度于顺征焉。今日灭曹，秦其土党，非汉与吴，将复谁任？夫讨恶简暴，必生其罪，宜先分裂，夺其土地。史事民之心，各之所归，是以春秋晋侯伐魏，先分其田以必宋。人思其义也。且古见大事，必先盟事，故周礼有司盟之官，尚书有告示之文。汉之与吴，虽信由衷，然分土列境，已有盟约。诸葛丞相的威远者，必待本国，典容在外，性感阴阳，承动天地，众父结盟，广成约誓，使东西市民咸共闻之。故立谈杀生，昭告神明，在煞家书，付之天府。天高听下，临危匪战，司慎司盟，群神群祀，莫不临之。自今日汉吴计盟之后，戮力一心，同讨魏贼，救为续患，分灾共庆，好恶其之，无祸息二。若有害汉，则吴伐之；若有害吴，则汉伐之。各守分事，无相侵犯。传之后业，客中若使。凡百之约，皆如载书，信言不厌。时居于好，有于此盟，创祸先乱，为二不协。陶慢天命，明审上帝是讨师都，山川百神是纠事集，必坠其师。吴客作国，与尔大神，其名见之。秋9月，全迁都建业，因故服不改管。征上大将军陆逊辅太子登，长武昌刘氏。2年春正月，未作合肥新城，诏立都讲祭酒，以教学诸子。遣将军魏温、诸葛直将甲士万人，伏海求夷州及儋州。儋州在海中。长老传言，秦始皇帝遣方士徐福将童男童女数千人入海，求蓬莱神山及仙药，指此州不海。士项城有数万家，其上人民，时有至会稽或部。会稽东县人海行，亦有遭风流移至儋州者，所在绝远，足不可得至，但得夷州数千人海。3年春2月，遣太常潘俊率众5万，讨武陵蛮夷。魏温、诸葛直皆以为赵武公。夏玉珠，夏有野蚕成茧，大如卵，犹全，野道自生，改为河兴县。中郎将孙部诈降以右卫将王陵。陵以军营部。冬10月，全以大兵潜伏于富陵4支，陵绝而走。会稽南史平言嘉禾生。12月丁卯，大赦，改名元年也。嘉禾元年春正月，建昌侯律卒。3月，遣将军周贺校尉，裴虔乘海之辽东。秋9月，魏将田豫要疾，斩贺于城山。冬10月，魏辽东太守公孙渊遣校尉素书、郎中令孙纵称樊于权，并献雕马。权大悦，加渊爵位。2年春正月，诏曰：朕已不得。诏授元命，夙夜精精，不遑驾请。司平事难，救济黎庶，上达神之，下为民望，是以眷眷，请求俊杰，将与陆立，共定海内，苟在同心，与之偕老。今使持节都幽州领青州牧辽东太守燕王，久挟贼虏，隔在一方，虽乃兴于国。其路米原，今因天命，原遣2使，缓成显露。张表殷勤，
朕之得此，何喜如之？虽汤欲伊矣。周或吕望，世祖未定而得何佑？方知今日，岂复是过？普天一统，于是定矣。殊不云乎？一人有庆，赵民赖之，其大赦天下，与之更。是。其名下州郡。贤使闻之，特下燕国，奉宣诏恩。今普天律，土备文思庆。3月，遣书纵海，使太常张弥执金吾许燕将军贺达等将兵万人，金宝珍获，酒席被误，乘海受冤，举朝。大臣自丞相雍以下皆见，以为冤未可信，而宠待太后。但可遣厉兵数百护送书纵，全中不听。冤国斩弥等，送其首于魏，为其兵资。权大怒，欲自征冤。尚书仆射薛纵等窃见，乃止。是。遂权向合肥新城，遣将军权穷征陆安，皆不可还。3年春正月，诏曰：兵久不辍，民困于役，遂或不登。其宽诸部，勿复都克。夏5月，权遣陆逊、诸葛瑾等屯江夏、绵口、孙韶、张成等向广陵、淮阳。权率大众为合肥新城。是。使属相诸葛亮出武功，权谓魏明帝不能远出，而帝遣兵驻司马。宣巨亮自律水军东征，未至寿春，权退还。孙韶亦罢。秋8月，以诸葛恪为丹阳太守。考山岳。9月朔，云霜商贾。冬10、1月，太常潘郡平武陵蛮夷。是毕，还武昌。赵复取阿魏云阳，班图魏武进，庐陵贼李环、罗立等未乱。4年夏，遣吕代讨还等。秋7月，有雹，魏时以马求一株，鸡、翡翠、玳瑁。权曰：此皆孤所不用，而可得马，何苦而不听其交易？5年春，铸大钱，一当500。诏使吏民书铜，祭铜币值，设道铸之科。2月，武昌沿甘露降于礼宾殿，辅吴将军张昭卒，中郎将吴惨获李环，将军唐咨获罗立等。自10月不雨。至于夏、冬10月，彗星见于东方，鄱阳贼彭旦等未乱。6年春正月，诏曰：夫3年之丧，天下之达志，人情之疾痛也。贤者歌哀以从礼，不孝者免而治之。是治道泰，上下无事，君子不夺人情，故3年不待孝子之门。至于有事，则杀，礼以从仪，要牒而处事，故圣人治法，有礼无实则不行。遭丧，不奔非古也，待随时之宜，以义断恩也。前故社科，常立在官，当须交代，而故犯之，虽随纠作，有以废旷。方士之因，国家多难，凡在官司，一个尽节，先公后私，而不攻城，甚非谓也。中外群僚，其更平易，勿令得中，详未节度，故谈议，以为奔丧立科，轻则不足以尽孝子之情，重则本非应死之罪。虽言行易赦，唯夺必少。若偶有犯者，加其刑则恩所不忍，有减，则法废不行。予以为常立在远，苟不告语，是不得之。彼选代之间，若有传者，必加大辟，则常立无废职之父，孝子无犯重之刑。将军胡纵义，以为丧祭之礼，虽有典制，苟无其实，所不得行。方今荣是军国一荣，而常立遭丧，知有科进、公感、干徒、
苟念闻忧不奔之耻，不计未臣犯禁之罪，此由科防本卿所致。忠节在国，孝道立家，出身为臣，焉得兼之？故为忠臣，不得为孝子，一定科文。是以大辟，若故为犯，有罪无赦，以杀止杀，行之一人，其后必决。丞相雍奏从大辟，其后无令。孟宗丧母奔父，以而自居于武昌以听刑。陆逊陈其速行，因为知请，权乃简宗一等，后不得以为比，因此遂决。2月，陆逊、郝彭旦等，其年皆破之。冬10月，遣卫将军全纵袭陆安，不克。诸葛克平山岳势毕，北屯庐江。是乌元年春，驻当迁大前。夏，吕代讨庐陵贼，毕海陆口。秋8月，武昌沿麒麟见，有司奏言麒麟者太平之印，以改年号。诏曰：奸者赤乌及于殿前，朕所亲见。若神灵以为家，降者改年一以赤乌为元。群臣奏曰：昔武王伐纣，有赤乌之降，君臣观之，遂有天下。圣人书册载述最降者，以为晋。是季家，亲见幼名也。于是改年，不夫人族，追赠皇后。初，权信任校侍吕一，疑性苛惨，用法深刻。太子登数谏，权不纳。大臣尤氏莫敢言。后以奸罪法录伏诛，权引咎责公。乃使中书郎元礼告谢诸大将，因问时事所当损益。礼还，复有诏责数诸。葛瑾布置诸然。吕代等曰：元礼还。云与子于子山，一封定公相见，并以时事当有所先后，各自以部长名士，不肯便有所成。悉推之伯言成名，伯言成名见礼，泣涕恳策，此旨辛苦，至乃怀直为部，有不自安之心。闻此怅然，深自克，怪何者？夫为圣人能无过行，明者能自见耳。人之举错，何能悉中？独当即有伤具众义，忽不自觉，故诸君有贤难耳。不尔，何缘乃至于此乎？自孤新君50年，所依附凡百皆出于民，天下未定，业类犹存，市民勤苦，诚所贯之。然老百姓是不得已耳。与诸君从事，自少至长，发有2色，以为表里足以明。陆公私分际，足用相保，进言直谏，所望诸君，实以补缺，孤亦望之。昔魏武公年过至壮，请求辅弼，每独探责，且不依为代，相与交结，分成好合，尚污垢不义。今日诸君与孤从事，虽君臣亦存，犹为骨肉不复是过。荣服喜妻，相与共之，终不逆情，至无一计，是统是非。诸君岂得从容而已哉？同船济水，将谁与义？其还诸侯之霸者耳。有善管子未尝不叹，有过未尝不见，见而不得，终见不止。今孤自省无还公之德，而诸君见，真未出于口，仍直贤难。以此言之，孤于其还良忧，谓之诸君与管子何如耳？久不相见，因事当效，共定大业，整齐天下，当复有谁？凡百事要所当损益，乐闻义计，方所不待。2年春3月，遣使者杨道郑州将军孙仪之辽东，即位，守将张弛、高律等，虏的男女，
零沿甘露降。夏5月，成沙县。冬10月，将军蒋密南讨夷贼，密所领都督廖氏沙林贺太守严刚等，自称平南将军，与帝前共攻零陵、贵阳及辽东胶州、苍梧、玉林诸都，众数万人。遣将军履带唐咨讨之，遂于街。后3年春正月，诏曰：盖军非民不利，民非谷不生。清者以来，民多争议，遂诱水旱，年谷有损，而利获不良，侵夺民。10以致饥困。自今以来，督军郡守，其警察非法，帮农丧时，以议事扰民者，举证以闻。夏4月，大赦，诏诸郡县治城郭，起桥楼，穿堑发渠，以备盗贼。冬11月，民饥，诏开仓廪以赈贫穷。4年春正月，大雪平地深3尺，鸟兽死者大半。夏4月，遣卫将军全从略淮南，绝苕皮，烧安城底阁，收其人民。威北，将军诸葛克攻陆安，从与魏将王陵战于苕皮，中即将秦晃等时，余人战死，车骑将军领取扎中。5月，太子登卒。是月，魏太傅司马宣王就藩。6月，军还。闰月，罢将军景卒。秋8月，陆逊成诸。5年春正月，立子和魏太子。大赦，改河兴魏嘉兴。百官奏立皇后及4王。诏曰：今天下未定，民务劳瘁，且有功者，或未录；饥寒者尚未续。委割土壤以封子弟，遂爵位以宠妃妾，孤甚不取。其是此意。3月，海盐县盐黄龙剑。夏4月，晋县狱，检太官善。秋7月，遣将军聂友校尉陆凯以兵3万，讨朱崖丹耳。是岁，大疫，有司又奏立后及诸王。8月，立子霸为鲁王。6年春正月，新都沿白虎剑，诸葛恪征陆安，或魏将谢顺、营，收其民人。冬11月，丞相顾雍卒。12月，扶南王范瞻，遣使献乐人及方物。是岁，司马宣王率军入舒，诸葛亮克自宛，迁于柴桑。7年春正月，以上大将军陆逊为丞相。秋，宛陵严加和生。是岁，布置朱然等各上书云自属海者，咸言欲备蒙与魏。交通，多坐舟船，擅至城郭。又蒋琬守汉中，闻司马懿南向，不出兵乘虚以己剿之。反伪汉中，还进成都，是以张卓、吴所、傅仪一魏之辈，全魁其不然，曰：吾待蜀不保，听享盟。是吴所复之，何以至此？又司马懿前来入舒，旬日便退。蜀在万里，何之缓急而便出兵乎？袭未欲入汉川，此间使言，亦未举动。惠文未孩而止，蜀宁可复以此有疑邪？又人家治国，舟船成郭，何得不护？今此间治军，民复欲以御蜀邪？人言苦，不可信。正为诸军破家保之，蜀尽自无谋，如权所筹。8年春2月，丞相陆逊卒。夏，雷霆犯宫门柱，又及南京，大桥营，茶陵县洪水溢出，流票居民200余家。秋7月，将军马茂等屠逆。夷3族。8月，大赦，遣校尉陈勋将屯田及作事，3万人凿巨容中道。
自小骑至云阳西城，通会试，作底阁。9年春2月，车骑将军朱然征魏扎中，斩获1000余。夏4月，武昌沿甘露将。秋9月，以骠骑布置魏丞相，车骑朱然为左大司马，魏将军权从为右大司马，镇南履带为上大将军，魏北将军诺葛克为大将军。10年春正月，右大司马权从卒。2月，权势南宫。3月，改作太初宫，诸将及州郡皆议作。夏5月，丞相布置卒。冬10月，赦死罪。11年春正月，朱然成江陵。2月，地仍镇。3月，攻城。夏4月，羽薄。云阳沿黄龙剑。5月，鄱阳沿白虎人。诏曰：古者圣王积行累善，修身行道，已有天下，故福瑞应之。所以表得也。朕以不明，何以真兹？书云虽修勿修，公卿百司，其免修所职，以匡不怠。12年春3月，左大司马朱然卒。4月，有2乌贤却堕东莞、丙营。骠骑将军朱据领丞相，辽却已继。13年夏5月，日至，营获入南斗。秋7月，犯癸第2星。而冬8月，丹阳、句容及故章宁国诸山崩。洪水溢，赵元通则，给代种时，废太子和，处故章。鲁王霸赐死。冬10月，魏将文钦未叛以诱诸邑，权前屡拒就义以迎亲，必等待众，亲不敢进。11月，立子亮为太子，遣军10万，坐唐邑图唐以燕。北道。12月，为大将军王昶为南郡，荆州刺史王基攻西陵，遣将军戴烈、陆凯往拒之，皆引还。是岁，神人授书，告以改年立后。太元元年夏5月，立皇后潘氏，大赦，改年，出临海罗阳，现有神，自称王表，周旋民间，语言饮食，与人无异，然不见其行。又有衣弊，云访讥。是月，遣中书郎李遂基辅国将军。罗阳王应受银表，表随重具出，与遂及所在郡守令常谈论。遂本无以义，所立山川，则遣必与其神相闻。秋7月，遂于表至，全于苍龙门外为立地舍。数使近臣积90往，表说水旱小事，往往有宴。秋8月朔，大风，江海涌溢，平地深8尺，无高陵，松柏丝拔，郡城南门飞落。冬11月，大赦，全记南郊海，请疾。12月，一征大将军客，拜为太子太傅，赵省徭役，简征复，除民所患苦。2年春正月，立故太子和为南阳王，居长沙，子奋为齐王，居武昌，子修为郎胡协王，居虎陵。2月，大赦，改元魏神凤。皇后潘氏薨，诸将吏数议王表请服，表王去。夏4月，权薨。时年71，谥曰大皇帝。秋7月，葬蒋陵。庭曰：孙权屈身忍辱，仍才上计，有勾践之疾，因忍之，节矣，故能自善将表，成鼎治之业。然性多嫌忌，果于杀戮。季真末年，礼以滋甚，至于禅说舔行，应似废弊，其所谓赐爵，孙某以宴祭于者哉？其后业凌迟，遂至复国。
未必不由此也。三国志卷48五书3。三四主传，孙亮，字子明，全少子也。全春秋高，而量最少，故犹留。亦解全公主常赠太子和子母，心自不安，因以权益，郁字节，数称数全上女，却未量纳。是乌13年，和废，全遂立量，为太子，以权侍卫妃。太元元年夏，亮母潘氏立为皇后。冬，权请疾，征大将军。诸葛恪为太子太傅，会稽太守滕应为太常，并授赵府太子。明年4月，权薨，太子即尊号大赦，改元。是岁，于魏嘉平4年也，闰月，以恪为帝太傅，应为魏将军领尚书事，上大将军旅，代魏大司马。诸文武在位皆进爵颁赏，冗官家等。冬10月，太傅恪率军扼巢湖，城东兴，使将军全端守西城，都尉刘略守东城。12月朔丙申，大封雷电，为使将军诸葛诞、胡遵等不齐，7万为东兴。将军王昶攻南郡，吴秋简向武昌。甲寅，恪以大兵复黎。戊午，兵及东兴，交战，大破魏军，杀将军韩纵、桓嘉等。是月，雷雨，天灾武昌端门，改作端门。又灾内殿。2年春正月丙寅，立皇后权氏，大赦。庚午，王昶等皆退。2月，军还自东兴，大行封赏。3月，恪率军伐魏。夏4月，为新城，大邑，兵卒死者大半。秋8月，恪引军还。冬10月，大响。武卫将军孙峻伏兵杀恪于殿堂，大赦，以郡为丞相，封富春侯。11月，有大鸟舞见于春申。明年改元。武凤元年夏，大水。秋，吴侯因谋杀郡，决，因自杀。冬11月，辛伏于斗牛。2年春正月，魏镇东大将军吴秋简、前将军文钦以淮南之众西入，战于乐家。闰月壬辰，郡及骠骑将军吕据、左将军刘赞律兵袭寿春，军及东兴，文钦等败。壬寅，兵进于驼高。清，义郡将淮南余众数万口来奔，为诸葛诞入寿春，郡引军还。2月，即为将军曹真遇于高亭，交战，真败击，刘赞为诞别将，蒋班所败于孤皮，赞及将军孙愣、蒋修等皆遇害。3月，史镇南将军朱义袭安丰。吴克。秋7月，将军孙仪、张仪、林询等谋杀郡，发觉，仪自杀，询等伏孤。阳县里李山大石自立。是魏魏冯朝城广陵，拜将军吴穰为广陵太守，刘略为东海太守。是岁大旱。12月，作太庙，以冯朝为监军使者，都徐州诸军。是民基，军事院判。太平元年春2月朔，建业火，郡用征北大将军文钦计，将征魏。8月，先遣轻骑骠骑吕据、车骑刘缵、镇南诸邑前将军唐咨军自江都入淮。9月丁亥，郡卒，以从地偏将军称。魏世忠，武卫将军，领中外诸军事，赵桓据等。文称代郡。大怒，己丑，大司马吕带卒。壬辰，太白范南斗、据、卿、资等。
表借为将军西应为丞相，称不听。癸卯，更以应为大司马。代，履带驻武昌，据引兵海，欲讨琛。琛前时以诏书告玉卿、资等，时取据。冬10月丁未，遣孙宪及丁奉、师宽等以州兵逆据于江。冬，遣将军刘成都部骑攻应，应兵败一灭。己酉，大赦。改年，辛亥，获旅据于新州。11月，以称为大将军，驾节。封有康侯。孙宪与将军王敦谋杀琛，事决，琛杀敦，获县令自杀。12月，15关中郎将刁玄告乱于蜀。2年春2月甲寅，大雨，震电。乙卯，雪。大寒，以长沙。东部为湘东郡，西部为衡阳郡。会稽东部为临海郡，豫章东部为临川郡。夏4月，亮陵正殿，大赦，使清正事。琛所表奏，多见难问。右科兵子弟年18以下15以上，得3000余人。选。大将子弟年少有勇力者谓之将帅。亮曰：无力此军。欲与之俱长，日于院中席焉。5月，魏征东大将军诸葛诞以淮南之众保受春城，遣将军朱成称臣尚书。又遣子亮常使吴刚诸衙门子弟位职。6月，使文钦、唐咨、全端等部骑3万就弹。朱毅自虎林律众袭夏口，夏口都孙毅奔魏。秋7月，琛律众就寿春，自于霍里。朱毅至，自夏口，琛使议卫前部都，与丁奉等将借士5万解围。8月，会稽南部反，杀都尉。鄱阳、新都民未乱，廷尉丁密步兵校。魏正胄将军钟离慕率军讨之，朱毅以军士伐石颍还，琛大怒。9月朔己巳，杀役于霍里。辛未，琛自霍里还建业。甲申，大赦。11月，全续子一以其母奔魏。12月，全端、一等自寿春承邑司马文王。3年春正月，诸葛诞杀文钦。3月，司马文王克寿春，诞左右战死，将吏以下皆降。秋7月，封顾齐王奋为张安后。赵州郡伐公才。自8月审阴部与40余日，亮以琛专自与太常权。上将军刘成谋诛琛。9月戊午，琛以兵取上，遣帝恩攻沙城。于苍龙门外，召大臣会宫门，处亮为会稽王。10年16，孙修字子烈，全第6子，年13，从中书郎射祠郎中盛，充授学。太元2年正月，封郎协王，居虎陵。4月，全薨。修，帝亮成统。诸葛恪秉政，不欲诸王在滨江兵马之地，喜修于丹、阳郡。太守李恒数以示亲修，修上书其喜他郡，诏喜会稽，居数岁。孟成龙上天，故不见尾，决而易之。孙亮废，己未，孙琛使宗正孙凯与中书郎董朝营修。修出文问，必疑，海朝据数琛等所以奉迎本意。留1日2夜，遂发。10月戊寅，行至曲。有老公旦修叩头曰：嗜酒便生，天下鱼鱼，愿陛下速醒。修善之，使日进即不塞庭。5位将军恩行丞相事，律百僚已成。于法驾迎于永昌亭，筑宫，以5帐为便殿，设御座。己卯，
修至望变殿止住，使孙凯先见恩。凯还修成辇进，群臣再拜，称臣。修升变殿，千步即御座，指东乡。户曹尚书前即阶下赞，奏丞相奉喜服，修三让，群臣三请。修曰：将乡诸侯咸推，寡人敢不承受喜服。群臣以赐奉饮，修就成于百官陪魏。春以兵千人迎于半野，败于道侧。修下车答拜。即日，御正殿大赦，改元。是岁，于魏甘露3年也。永安元年冬10月壬午，诏曰：夫包得赏功，古今通义。其以大将军称魏丞相、荆州牧，增15县。武卫将军恩为御史，大夫卫将军、中军都，封县侯。威远将军授卫右将军、县侯。偏将军干杂号将军、亭侯。长水校尉张布辅导勤劳，以部卫府议将军。封永康侯，董朝卿尹。封魏乡侯。又诏曰：丹阳太守李恒，以往事之嫌，自居有司，夫设钩斩区。在军、魏军，遣横海郡，勿令自疑。己丑，封孙皓为乌程侯，浩帝，前唐侯，迁永安侯。11月甲午，封4转5副。蒙戊连日，称一门5侯皆典进，兵权亲人主，有所陈述，敬而不为。于是义字，休恐其有变。数家赏赐，丙申，诏曰：大将军中款内发，首见大计以安社，既轻视内外，咸赞其意，并有勋劳，袭霍光定计，百僚同心，无复事过。即按前日与议定册告庙人民，依故事应加爵位者，促施行之，务须。诏曰：大将军掌中外诸军事，事统繁多，其家为将军、御史大夫恩事中，与大将军分省诸事。人子诏曰：朱棣家有5人，3人兼重卫役，父兄在都，子弟给郡县吏，既出县米，军出右从。至于家事无经户者，朕甚悯之。其有5人3人未役，听其父兄所欲留，未留1人，除其米县，军其部，从。又曰：诸将吏奉迎陪位在永昌亭者，皆家位一级，亲之。修文称逆谋，因与张布图计。12月戊辰腊，百僚朝贺，公卿升殿，诏武士服琛。即日伏诛。己巳，诏以左将军张布讨，奸臣，加部卫中军都，封布地敦为都亭侯，给兵300人。敦